欢迎收听3月25号的迦南之声，我是世界牧师平安。我们今天呢要来分享的是士师记的3章1到6节。士师记的3章1到6节，在今天的经文当中呢，就讲到了上帝什么原因仍然让迦南地的这些民族没有通通被赶出这块土地。上帝的心意很清楚的写在士师记当中，来表达这些人留存在迦南地的民族是要考验下一代的以色列人，不仅是学会打仗，更是在这过程当中让人看见，让上帝来看见他们是不是有照着上帝透过摩西的话语，然后代代相传的选择来侍奉上帝。但在今天的经文当中呢，我们却看见这一群这个以色列的民族被上帝拣选是要锻炼成为精兵，但是在第5节第6节他们的选择却是真的是成为剉兵以色列人住在迦南地赫人、亚摩利人、比利洗人、希未人、耶布斯人当中，他们跟这些人通婚，甚至拜他们的神明。在今天的这一段经文里面，短短的却让我们看见，当人知道上帝的心意却不去寻求，或者是他不知道上帝的心意，但是他也按着自己的意思自以为意的去寻求他的生活跟生命的时候，那隐忧真的是我们想都没有想过。在今天的经文当中，我们看见面对环境的挑战，上帝的话语再再的提醒我们，当我们读他的话语，重要的不仅是看见人可以怎么来回应上帝的心意，更重要的是上帝常常透过他的话语，已经将他对我们所在的环境的挑战说出了他的心意，就是他相信我们能够胜过这个考验，他也相信只要我们依靠他，上帝他必然要带领我们再次经历那个得胜有余的时刻。然而他的应许，他的观点，他的想法告诉我们了，而我们的选择是什么呢？这也是我们今天要来祷告的。我们今天要来祷告的经文在希伯来书的5章13到14节，这里说到，凡只能吃奶的，就不熟练仁义的道理，因为他是婴孩，唯独长大成人的才能吃干粮，他们的心窍因练习而灵活，能分辨善恶了。当我们能够分辨善恶，是因为我们过去有练习，是因为我们过去有学习，甚至我们常常就在那个当中不断的练习拒绝，不断的练习接受，以至于我们长成现在的样子。很多的时候，我们好像会觉得我们成长没有机会，是因为我们没有那个环境。然而上帝其实常常透过我们认为对我们来说比较不那么顺利，或者我们职称就叫做逆境，来调整我们的生命。然而我们在这当中，我们有没有看见上帝他应许的心意呢？当我们来一起分享上帝的话，上帝的话就再次带领我们，盼望我们真的是能够在寻求信仰道路上面，不是求没有考验，因为没有考验其实也很难成长，没有机会成长。
然而我们也不是求都是考验，结果最后在各样的失败软弱当中没办法得胜，而是我们要求在考验当中上帝与我们同在，让我们跟他在这考验中仍有美好亲密的关系，使我们晓得真理，使我们在真理当中得着真正的自由。考验对我们来说是大的，是困难的，但是在上帝的里面，他凡事都能做，他凡事都能解决，凡事都能在他里面找到答案。那我们愿不愿意来找这个答案呢？还是我们就顺着自己的心而去随从社会的想法去做呢？我们一起来祷告。爱我们的上帝，我们向你献上感谢，谢谢你透过士师记不断的让我们看见，主，你的心意是怜悯，你的心意是相信你的百姓，主，你也应许你与我们同在。当我们愿意来与你连结，活在主你的带领当中，主，我们必要经过那得胜的道路。然而面对这些种种成长的考验，主，我们恳求主你帮助我们，不要让困难太大，以至于我们失去了那个信心，失去了依靠你的心；不要让这个困难太小，以至于我们以为我们凡事都能行。反倒在这些困难跟考验当中，主啊，你成为我们的标准，你成为我们的依靠，让我们可以在凡事上靠着你得胜有余。谢谢你与我们同在，更是在这不容易的时刻，环境的变化如此大的时刻，主啊，恳求主你使我们的心能够因着练习跟随你，因着学习你的话语，而能够灵活分辨善恶，使我们走在主你心意的道路上。我们向你献上感恩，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谢谢你收听今天的迦南之声，愿上帝赐福你，让你在各样的考验当中能够定睛这位应许你、相信你并且成为你依靠的上帝，使你在凡事上见证他的名。我是世谦牧师，我们明天见。